今日是第十二日，我们依然在番红花城，现在是上午的4:11。每日他们都会祈祷五次的，4:10、12:10、5:10、8:10，最后一次是夜晚11:10。不要误会，不是只有这个 city 才有广播，我们住了这么多晚酒店，大部分的时间都会有的，只不过是时间有少少出入。我由个房咧望出去就系呢个 view 啦。介绍下呢间酒店先。我一开门出去咧，佢每一个角落咧都有布置嘅。呢个区呢啲屋全部咧都系超过150年历史噶啦。你见到啲木制品咧，例如门啊、窗框啊、窗花、楼梯啊，诸如此类。全部都是手做出来的历史文物，手工是很精美又细的，证明他们用了很多心机时间去做每一件物品。它的结构呢是用木材框架作为基础的，再塞满一些土砖，最后就涂上稻草和灰泥的混合物，而外墙就插一些灰泥或者是石灰，再用一些木头装饰的。这一幅就是我们泊车的了，开了这道门就是通去我间房了，我的行李就不用搬上搬落的。这里就是吃早餐的地方了。早餐呢就不是自助的，不过就够晒食的了，同埋你对住呢一个靓景呢基本上都饱晒。由我房一行出去呢，落一层楼梯呢就去到一个好似餐厅的地方。但是这个位置就没有开放给餐厅用的，反而你可以坐在这里休息一下，看下景。又是用心布置过的，虽然他们是用木做的，但是你一点都闻不到有一阵木的噏噏味的。全屋都铺满了土耳其的传统地毡，所以感觉上很温暖。这么舒服、这么古色古香，再加上这么 friendly 的老板，这个是我五星级推介大家要住的地方。唯一一个缺点就是楼下是一个烂桂坊，很多嘈杂声直至到11:多。那不需要上网 book 了，你直接就 contact 老板， email、WhatsApp 都可以，咁啊悭翻笔啦，大家都。下一个站咧就系 Crystal Terrace， 有一条好出名嘅玻璃桥，大约行12km，17分钟左右啦。
我哋两架车都 miss 咗呢个路口，兜咗上去，行多咗4km。大家认住呢个位咧，就转入去啦。今朝早咧，我哋开车咧由番红花城嘅酒店咧，就去嗰个嘅 TO 乜乜乜嘅 canyon 嗰个地方，嗰条桥嗰度玩啦。系啦，而家呢路咧，其实咧都算好行啊，可即系讲。非常好滑啦，条路好滑，非常之好。咁咧，有二泊车啦，我哋喺酒店出嚟又二出车啦，又唔系迷宮啦。地图清晰，地图清晰啦。咁呢个地方咧，其实都系极度推介嘅。咁天气今日都晴朗噶，唔错噶。好，我哋再倾下。哎呀，死啦！喂，我录到你叫咩喎？系啊，喂，我去咗农场啊。各位，其实咧，节目咧系加插咗咧一个牛或者猪咧。就是負責揸車嘅，你俾錢啊？上去啦，拍上去啦！原來呢個地方咧有得玩飛索嘅喎。我哋嚟到啦，進入去。入去。Let's go。Hello，Hello。呢啲咖啡嘅建筑咧都好有味道嘅，大家都可以影下相嘅。仲有佢哋有番红花茶嘅，我唔记得咗系$10定$20里拉一杯，大家都可以试下嘅。开始嚟到呢度咧，就需要系收费噶啦，条玻璃桥。$20。咁咧就系$20啊。开放时间咧系由上昼8:00至到夜晚嘅9:00，系$20里拉嘅。Thank you. Oh, here we go. 呢个就系玻璃桥啦。睇下面，睇下啲咩样先吓，睇下惊唔惊先。先埋我自己只脚啦。喂，会唔会冧噶？坦白讲下，如果你想影到呢条玻璃桥同埋呢个山脉嘅震撼感咧，就一定要用航拍机。普通相机咧，真系好难影嘅。我哋由 CIKIS 跟住佢个牌上嚟，应该呢个就系架 exit 嘅。咁跟住呢条路上嚟咧，就可以去到呢一个台度。呢个就系我啦，就由呢度飞出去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行去一条稻槽咧，叫做 Incaya aqueduct， 行350米，5分钟嘅啫。其实系咩嚟嘅咧？系一条跨越山谷多拱形嘅引水泥高架渠，咁咪即系引水道咯。我哋第一次咧就喺呢个位置放飞机啦。呢度系 cafe 嚟嘅，但系可惜冇开，有开就正啦，可以睇晒成个峡谷。跟住咧，我哋就俾人话啦，话呢度唔放得飞机，咁啊，梗系要执行李噶啦。我哋就搬豆搬咗去第二度啦。你见到咧，梗系好想捐山窿啦，但系我唔敢捐，因为咧，我惊头先话我嗰条友咧喺后边咧吓我，惊我坠机啊！
下一个站咧就系 Bulak Mangeles， 就揸22分钟，8.6 km 左右啦。六个窿啊，嗰条啦，咁我哋而家出发又去另一个景点啦，就系、是、岩洞啦。阿 N 话似七星岩、哦，咁我哋睇下系咪真系似七星岩啦。咁七星岩个地方咧点样串话 B？ 算多次 B U L A K M E N M E N C I L C I L I S Cave。跟住呢个牌转入去咧就系噶啦。咦，有间 cafe 喎，正。我哋拍喺度先。拍紧嘢，睇下几多钱先。我就听到咧，有条友喺咁不停喺度笑，好大声喺度笑啦。跟住话癫鸡啦，其实咧我都唔知佢话紧边个，我就唔理噶啦，我已经。我哋入到嚟呢度，睇下嗰个乜嘢乜嘢 cave 啦。癲雞啦！今日冇人，又唔使俾錢。咦？但係佢有個牌寫要俾錢嘅喎。嗱，自己俾低咯。啊，嗰邊要俾錢啊，呢邊唔使。嗱，8:20-25拉小朋友15，我估個字係小朋友啦。冇嚟，照去高。咁對呢度咧？有啲好长嘅千梯，系咪叫千梯啊？上唔上好啊？佢哋由而家上唔上嘅时候咧，我已经行咗几步咧。我想望下呢个牌咧系写乜嘢？呢只牌写咩咧？我哋孭咁鬼多架抽水，呢间咖啡咧好似荒废咗咁样样嘅，里边咩都冇嘅。如果有就正啦，行到身水身汗咧，可以饮翻杯冰冻啤酒。咁继续上咧，原来上到嚟呢度先有个收费站，呢度系8-8，咁咧个价钱咧就系、是。25-15嘅，好，继续上，继续引上去啊！我哋个个都孭住几 kilo 嘅器材上，好好嘅 exercise。呢度个窿入口啦，入嚟到个门口啦，我哋入去睇下咩料啊！哇，呢度黑到阿妈都唔忍得啊！咦，我 Osmo Pocket 影唔影到咧？好，好。行入去先，熄熄机先。嗱，我将个 exposure 咧减咗1.7，我而家系用紧 Osmo Pocket。嗱，睇下呢个岩洞先，我惊我会荡失路啊！再继续行啊！睇下两边先。哇！入到嚟呢度咧，我一下咧。见到有水蒸气啊，即系证明呢度咧就真系冻噶，但系咧出边咧就好热噶。似唔似啊？大家谂下阿陈啊。系啊。而家已经2:09啦，我哋翻到嚟酒店附近咧就揾餐厅医下肚先。哇，有个窿嘅呢度咁得意啊！咁过瘾嘅。系咯，呢度好大个牌咧，就指住呢间餐厅，咁啊入去试下啦。呢个橱柜咧就放咗好多肉，好似好吸引。呢间餐厅咧就好大，好好坐嘅。咁啊，同阿职员沟通咗好耐咧，都唔知道佢想讲乜，又话咩一串肉啊、一碟啊、一个人啊咁样样，咁是但啦，都 order 咗啲嘢啦。呢度嘅 staff 咧就好 friendly， 好识做嘅。咁我哋两个贪心嘅团友咧，就睇中咗人哋一只碟、一只杯啦，问佢可唔可以送嚟啦。冇托手争之余咧，佢仲要帮你包到咧，好似送礼咁样样。我哋发现咧，番红花城嘅餐厅咧系好难揾到啤酒嘅，系唔系呢个 city 咧系特别唔俾卖酒嘅咧？咁又唔系、哦。所有土耳其嘅餐厅都要攞酒牌嘅，咁点解呢区唔攞呢？咁我就唔知啦。又可唔可以喺隔篱士多买完咧拎入餐厅饮咧？系唔可以嘅，但系你可以买完拎翻酒店饮。Total 咧系食咗1,004里拉嘅，呢区食嘢真系好抵食啊！
我们吃完东西之后就走去一个公园叫做 Hidelic， 是180米走5分钟而已。入场是10里拉而已，小童半价。这个牌就写着1870年的，真的很有历史价值的一个区。这个公园很大很舒服的，但对于龙友来说就没什么影的。它的卖点就去到这里的观景台，可以看这个番红花城的老城区的建筑物。番红花城呢，这个占地面积大约1000平方公里左右。这个老城区 Ottoman 时期的建筑呢都是完整地保留回来的。它就是1994年呢被列入为联合国的世界遗产。夜晚上我们就叫外卖回来吃，是这里的职员哥哥帮手的，阿竹900几元里拉又很抵食的。而阿Jack就帮我们下去买啤酒买饮品，我们一路就在这里就拍 timelapse， 用完所有时间了，是不是很爽呢？